这个男孩一出生就身怀剧毒，妈妈亲了他一口，妻叫流血而亡，父亲把他抱回家中，舔了一口他用过的奶瓶后，暴毙身亡，孩子就此成了孤儿。好心的护士小美决定收养他，给他取名狗蛋，可很快小美意识到了不对，他给自家鹦鹉喂了小米加牛奶，结果鹦鹉暴毙，他开始怀疑，会不会是这个孩子的口水有问题，他拿起孩子喝过的奶瓶想试试，就在这时，家里的猫突然跳了出来，打碎了奶瓶，接着猫舔了口地上的奶，倒地身亡，小美被这一幕吓得目瞪口呆，雷声也在这时响起，更离奇的事情发生了，狗蛋突然急速生长，撑破了穿着的衣服，几个呼吸的时间，便从一个襁褓婴儿长成了一个四五岁大的孩童，小美吓得大叫，父母闻声过来查看，结果看到长大的孩子直接从摇篮走了出来，一家三口都被吓坏了。第二天，狗蛋被隔离起来，经过检查，他的唾液中的确含有剧毒，而他的父母中的就是这种毒。原来，狗蛋的父母生前在一家化工厂工作，常年待在被污染的环境下，导致他们体内积累了大量毒素，毒素经过变异遗传给了狗蛋，狗蛋成了一个超级毒娃，同时他还患有巨人症，一旦听到雷声就会疯狂生长，雷电一闪，男孩就会长大几岁。不仅如此，他的体内还藏有剧毒，医生打算用换血的方式给他治疗，但在数十次换血后依然不见成效，为了避免伤及无辜，狗蛋被隔离了起来，年幼的他没有同龄人的玩伴，家人来看他也要隔着玻璃。又是一个雷电交加的雨夜，狗蛋吓得躲进了柜子里，但却不能阻止他的生长，身体迅速冲破衣服和柜子，一眨眼的功夫竟变成了十岁孩童的模样。从那之后，他的情绪变得暴躁，而随着他不断长大，他的毒性也越来越强，现在连他的眼泪都有剧毒。到了春节，研究所破例让小美接狗蛋回家过年，在吃年夜饭时不得已把狗蛋安排在了单独的桌子上，这样做确实是安全起见，但多少会给孩子的心理造成创伤。又是一个雷电交加的夜晚，狗蛋变成了一个20岁的小伙子，随着他的再次生长，就连他的皮肤也有了剧毒。这天狗蛋来浇花，可经他手的水一碰到花朵，鲜花就立刻枯萎，他想用水洗去手上的毒，可一碰到水就产生化学反应，不断冒泡，狗蛋彻底崩溃了，他恨自己更恨这个世界，他怒吼着砸碎了天台上所有的花，他长出獠牙，丧失理智的想要攻击小妹，好在安保人员及时赶到，把狂躁的狗蛋押回牢里关了起来。这个男人将口水吐在牢门上，牢门瞬间被腐蚀，狗蛋逃了出来，他逃到深山，在河边遇到一个女孩，女孩看狗蛋可怜，便带他回了家。当天晚上，他们就在电视里看见了狗蛋的通缉令，他们不但不怕，还以为狗蛋是什么武林高手，格外欣赏他。有了这家人的庇护，狗蛋也暂时有了容身之处，和女孩的朝夕相对激发了狗蛋体内的荷尔蒙，他想和她接触，但又怕害了她。狗蛋跟女孩讲述了她的遭遇，女孩特别同情她，把她带到河边，河水也许可以洗掉身上的毒素，可狗蛋刚一进去，河水就开始沸腾，里面的鱼也都翻了肚。此时天上响起雷声，狗蛋不可控制地朝着女孩扑去，但很快她清醒过来，控制住自己。女孩也是喜欢狗蛋的，她蹲下摸了摸狗蛋的额头，然后一口亲了下去。悲剧再次发生，女孩死在了狗蛋怀里，狗蛋悲痛欲绝，他抱着女孩的尸体来到一座小山坡上，他每走一步，脚下的花草都被腐蚀燃烧。狗蛋站在山顶大声向天怒吼，宣泄命运的不公，在绝望的怒吼中被闪电击中，化成了灰烬。这是一部上映于1992年献给世界环境日的国产电影，影片看似荒诞却并非危言耸听，放任环境污染的后果不堪设想，最直接伤害到的就是我们自身以及我们的下一代。爱护环境，人人有责。